新北市的府台病院逼出有治疗师偷摕几来同事的小号去投票，要选家己做工会代表。而且伊手头抑阁有真侪人的个资，也若包含着出名的马导林志玲在内一寡府台校友、患者等等相关的人员，因的个资敢是有漏泄，目前也搁咧调查。病大厅内面，病人真侪，要采真侪电脑设备，互病人会当登录资料。伫新北市的府台病院是新北市居民正重要的医疗机构之一。不过，即马撒谎逼讲，病人面临着个资外漏的风险。本院在去年11月27日第一时间知道此事时，院长即亲自打电话到新北市调查局告发，同时启动院内调查程序，为完全配合司法程序。代志发生伫咧2024年10月，府台病院办工会代表的选举。无想到讲，有病同仁伫咧病内面的电脑登录家己的口座密码时阵，才发现家己已经有投票的记录。才知讲家己的口座被人盗用。病伫后续的调查发现，有6个口座拢是用户籍同情组的电脑投票给姓周的治疗师。进一步发现投票的时间，拄好拢是姓周的治疗师一个人伫大夜班的时阵。本院内部的治安调查盘点结果跟司法调查的结果呢，并没有任何病人外置的情况。病院方面的资讯人员也伫事后发现，有2台公务电脑，互人可转向伺服器，会让对远端连线进入病院内面的内部系统。调查局也向病院证实，姓周的治疗师伊电脑内面有放真侪同仁的口座甲密码。因为府台有真侪有名的人的校友、病友，包括第一名模林志玲，就把用基金会的名义关护病院500万。个人的资料是不是外漏，即马也搁伫咧调查。针对本案进行相关行政调查，后续经查，如有违反呼吸治疗师法第16条，泄露因业务而知悉或持有他人秘密者，处新台币2万至10万元罚锾。目前府台病院强调，若是经过查证事实，将会依照规定处理。卫生部依事实也请新北市卫生局进行调查，若无民众看见是真袂安心。公司新闻采访报道。